老公，我来啦。老婆，以后我们出去你跟我保持点距离，我朋友天天都在说你像个黄脸婆一样，又黑又矮又不打扮自己，我出去都觉得丢人。那他们都是这样说我的啊。那你应该跟我道歉。我为什么要跟你道歉？他们会不会讨论有钱人的老婆不漂亮？会不会讨论领导的老婆又黑又矮？不会。那他们会不会讨论成功人士的老婆没有品味？也不会。那他们为啥看不起我？还不是因为你没有本事。有人，你要是个有钱人，他们就会说你不势利；你要是个领导，他们就不会说你以貌取人；你要是足够优秀，哪怕我再没有品味，他们都会觉得你很低调。哎，老婆，好像说你有点道理哎。如果你足够优秀的话，我的缺点就会变成我的优点，我的朴实无华都会变成我的内在美，我品味再差都会变成接地气。所以说，根本就不是我害了你，而是你害了我。我要是知道我嫁给你这么丢脸的话，我还不如嫁给其他人。我嫁给其他人，我光芒四射。老婆，你是不是嫌弃我啦？你觉得呢？你看看你现在的样子，你还有意思嫌弃我？我不嫌弃你都算好的了。